还真的有惊喜啊！要下班了，还给我捡个大便宜吗？又来货了啊！天都黑了，我操！我还从酒店里拉了2台机子过来。那这是工程机，一样的机型，它坏的点也是一样，都是黑屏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它到底是坏在什么地方？挺重的，2台一起就。看一下有没有什么惊喜啊？拆开。其实刚刚我在酒店的时候就已经拿手电筒照过了，它里面它是有图像的。先把它拆开，解体。你们猜是电路坏的可能性还是灯条坏的可能性大一点？一般我们遇到这种黑屏，那里面它有图像的，可能一般会判断它是灯条的故障，对不对？但是这种工程机呢就不一定了，因为它是长时间的工作，经过长时间的烘烤，有可能电路方面它也会出现问题的。首先我们打开盖，还是要看一下周边的这几个电容。那我们这几个电容它是完好的，没有鼓包的现象。现在我们用这个灯珠表测量一下这个灯条。这个取了，那我们看到这个旁边这个洞洞没有？它是亮的。那我拿开它就灭了，那点上去它又亮的，说明灯条它应该是没问题。像这样子，电容也没有鼓包，灯条也是好的。如果是你们接下来要怎么做呢？我一般是会测量一下这个升压2极管，打到2极管档啊。那我们量这个2极管。咦，还真的有惊喜啊！要下班了，还给我捡个大便宜吗？我们先把这个旧的拆下来，先给它堆点锡，等一下好拆一点，因为这2个角位是有点大，有点难拆啊。我也搞个镊子。好，那拆下来了。由于我平常不修板啊，所以我没有那个吸器，所以就用个牙签给它捅一下，不然等一下那个2极管装不上去啊。用这个牙签给它疏通疏通。你看，转一下，它这个洞就会稍微大一些啊。在这边也是一样的。我们给它加热，好，这个牙签出来了，我们就转一下，好，断了，用力过猛，这牙签都断了。我来找一个原装拆机的2极管啊，新的我还不敢用，你们敢不敢用？谁用谁知道啊。先这2个角给它捅进去的。现在给它上锡啊，好了，2极管现在已经换好了，开机试一下。来，看到没有？这洞洞里面已经发光了。我们再看一下图像，来，看到没有 ？OK， 完美。下一台。就放到这，没地方放，不会烂吧？好了，现在看这一台，这一台我们就直入主题。拿出我们的万能表，打到2极管的，还是它啊。今天晚上就真的不用回去做饭了，我要出去搞一杯，你们来不来？